那就是因为呢，我们的股市里面有台积电，至少在首尔的股市里面，它有三星。那我们请问，在中国的股市里面有什么？它以前的市值最大的股叫做贵州茅台。好，各位财讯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再度收看本周的老谢开讲。这个礼拜的单元，我们特别邀请到台湾金联的董事长施晋吉施董事长。那么他曾经是金管会的主委，那么现在呢是领导国内呢在台湾各大金融机构的不良债权的管理。那么我相信在台湾都更的路上，在这么多年，大家可以感受到台湾金联所扮演的重要角色。施董事长曾经讲，他说台湾金联自诩要成为都更及围绕政策的推动者，公股平台的参与者，整合兴建者，重建资金的借贷跟注资者。那我相信施董在台湾金联的领军受到大家高度的肯定。我们今天要从都更的在台湾这些年的环境跟它的变化，以及在全球金融市场当中最近变化非常大。那我想也利用这个机会呢，跟施董事长来请教。施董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非常欢迎施董来。施董每次来其实观众朋友都非常期待您对整个金融情势的掌握都非常精准。欢迎您一起加入财讯的频道会员，支持最懂投资的财经媒体财讯，跟我们一起追踪政经趋势以及产业状况，成为财讯粉丝团财团的一份子。或者你也可以针对你喜欢的节目抖内我们，让我们可以持续为大家带来更精彩的内容。我们要先从都更的这个发展，我想财讯的都更博览会现在进入到第6年。我在都更博览会上看到有非常多的这个市民有非常高度的需求。那台湾今年呢，在这么多年当中在都更的努力，我相信大家有目共睹。先请施董来跟大家谈谈都更现在的样貌，以及台湾今年未来的角色。台湾今年投入都更跟危老重建是不遗余力。那么这些年以来呢，陆续有一些成果。不管是在台中木栅或者是在龙江路，都有建案在进行之中。台湾今年投入都更的感觉就是，第一，房价的上涨事实上是有助于都更跟危老的，这也就是为什么房价涨得多的地区，都更跟危老的重建会比较多。所以我们知道房价上涨固然是对公平性有一点问题，但是对于都市的更新是有帮助的。好，这当中我想像台湾今年在这几年，像龙江路这个案子刚推的时候呢，其实大家并没有那么注意。但是刚才施董讲一个都更跟危老的推动上其实房价是一个很重要的助力。也就是说，我们过去很多台湾的钱跑到中国大陆去，现在从中国大陆再跑回台湾的时候呢，大家可以看到整个资金非常充沛。这样的充沛的资金在这2年当中，它对都更带来什么样的效应？台湾呢，是因为从2023年整个股市上涨了之后，我想台湾的游资非常的多，那晚近呢，是因为新青安贷款的关系，也鼓励了许多的买盘，所以呢，房价上涨呢是个好消息，对于都更跟危老的业者来说。但是对于要买房子的人，它当然不是一个好消息。那对于要从事都更与危老的，像台湾今年呢，遇到最大的困难就是2点，地主的整合是越来越难，可能是透过整个的这个都更博览会所能够做的选择跟对建商的选择也就比较多元了。第二个呢，是因为通货膨胀，建材的成本上涨非常多。我记得几年前我来到台湾今年的时候，它可能每建坪的成本只要12万就算很高了，但是现在可能要30万起跳，所以建商的成本是越来越高。但是呢，要被整合的地主他还是非常期待一坪能够换一坪。这个特别在请教董事长，就是说现在大家在讲一坪换一坪，但是难度越来越高。这当中我在想只有一个办法，就是容积稍微放宽一点。像台北市很多天际线其实我们看都不是很壮观但是如果容积放大，然后呢你可以盖出更像样的大楼，那我相信对整个市容改善也有帮助。这一点我们有没有办法克服？其实你如果把容积放大了，许多比较精明的地主他会要求更多了，可能一坪要换 1.2 坪所以呢，把饼做大是没有错的，把饼做大能够分的就大家会比较多一点。不过这个整合的问题还是需要双方都要更了解市场，
更了解对方的财务状况。地方首长在执行这个政策上要很谨慎了。好，那我想都更到目前为止社会上的共识度越来越高，这个已经是不必争论的事实。那回头请教苏董来看，其实从8月5号我们可以感受到金融市场有一个非常巨大的震撼交易。那一天台股跌了1807点，所以如果你看到这样一个巨大的跌势整个市场非常恐慌大家好像都以为完了，但是大家可以了解到，这是股票市场我常讲2个调整，第一个老人与狗，就是说你的技术面乖离过大，一定会产生一个乖离修正。第二个呢，巴菲特一直挂在嘴上的海水退潮才知道谁没有穿裤子。那整个金融形势最近的变化，我们要特别请教董事长，就是说如果换川普，到底对这个世界会带来什么样的变化跟影响？第二个呢，川普在最擅长的一个降税，一个呢是降低利率，这个东西也会对金融环境带来很大的改变。如何面对这样的一个比较巨大变化的情势？川普如果当选的话，那么大家的期待呢是利率、这个美元以及关税恐怕会有很大的变化。我们先从关税来讲，川普大概会把对中国的关税，他说要提高到60%。然后对各国的关税要提高为10%，那这一点我想对台湾不会有影响，因为是大家都提高10%，所以台湾的相对竞争力呢不会减少。另外一方面呢，他如果提高关税了，那他是用这个税源要当作他减少所得税跟美国的盈利事业所得税，这个对美国的消费者跟企业的获利能力都有帮助，总体而言对台湾是有好处的。第二个利率是联准会决定的，联准会非常强调它的独立性，所以川普虽然不断的放话，但是联准会会不会就照他所说的这样子去做，我是觉得存疑的。而且川普讲得很明白，他说11月选举之前是不准你降利率的，因为你会对民主党很好。但是11月之后他没有讲的就是那我呢要参与利率的决定，所以各位晓得那个时候利率要下降的压力会很大。第三个就是美元，那川普一向希望能够让美元贬值，但是美元贬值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我们要记得1985年有一个叫做广场协议的，大家以为那个是叫日元升值，其实不是，那是要让美元贬值。那要让美元贬值，还有对德国当时的马克贬值，美国必须要聚集5国的力量，联合干预全球的外汇市场，才可能让美元贬值。所以美元要贬值绝对不是川普说了或者美国政府决定这么做就能达成的。那么贺锦丽如果他当选的话，我想他大概会遵循着原来拜登的经济路线，只是现在大家对于他的副总统也就是华芝，他是不是很亲中这一点有很大的疑虑。因为据说华芝他是明尼苏达州的州长，他这一生曾经30次进入中国，他在中国当老师是中国政府跟明尼苏达州也很要好，但如果他能够有影响力的话，是不是美中之间的第2次贸易大战的可能性可能要有点减少，那这是贺锦丽当选大家的预期。我相信在这一次金融市场的震荡当中其实大家可以看到日本也扮演重要角色了也就是说8月2号日本银行突然宣布日本要升息那我看日本的10年债一度冲到 1.02， 在过去长期以来市场上有非常多的投机性的钱，它借日币去投别的资产。过去我们看美国10年公债殖利率大约在 4% 左右，而日本的10年债也大概都在 0.2 0.3， 双方差距也大概就要将近 4%。 现在日本的10年债拉到1以上的时候，美国的10年债刚好要降到 3.76， 这个一下的一压缩中间的利差剩下从 4% 降到 2.7%， 突然之间也造成热钱的转向。这个一转向以后日本的股市一天就暴跌 12.4%。 岸田文雄一看情况不妙，赶快叫日本银行踩刹车。这当中我们大概就看到国际资金的流动其实它非常的敏感。现在看到日本已经说国际金融市场不稳定日本不考虑升息。那往下看未来的国际金融市场类似这样的变数会越来越多。怎么看未来在这一轮世界经济的大局当中这一种牵一发而动全身的效益？就像主持人所说的，这一次8月5号的暴跌，事实上它的正央是在东京，也就是这个日本升息，那美国可能降息，两个利差减少了之后，许多的这种套利交易它需要平仓。这平仓的规模有多大？这根据这个国际清算
银行 BIS 的估计啊，大概是2兆美元，但是呢，真正的金额绝对比这个还要来得大。另外一方面呢，根据 JP Morgan 大概是在8月8号所做的一个宣布，他说平仓的部位大概已经到了3/4了，所以你如果用2兆美元乘以3/4，你就可以知道从8月5号开始，大概有 1.5 兆美元的现金它是完全呢拿来平仓了。那这 1.5 兆美元从哪里来？它有很多呢是套现来的。套现什么呢？套现美国的科技股，甚至套现台湾的台积电，因为台积电外资持股3/4，所以你看台积电在卖的时候一天是900亿800亿的卖超。那这一些呢套现就是赶快去还借出来的日元，所以你看整个日元的这个套利交易都会对国际金融造成这一些这么大的动荡，所以8月5号很可能会被命名为2024年的黑色的星期一。那这个黑色的星期一到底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我认为它不会把整个股市带到一个熊市的地步，但是我们也就晓得在未来如果联准会真的降息了，那还会不会有类似的金融骚动？以前银行很害怕发生系统性危机，那现在在证券资产跟金融方面，我们很害怕的是一国的政策，像日本的升息，它都会产生全世界的震荡不安。是这种叫做高速的蝴蝶效应我心理上这么想，一个就是说美国的联准会利率它总共其实升了21码，在这个路上大家一开始都很担心升息会重创经济发展，但是你发现美国的经济呢，它稳健的往上爬，尤其高科技呢力度更强大所以它好像也可以不用降息这一次突然市场上认为要降息的时候呢，市场一定往坏的方向去想，就是说美国经济可能会衰退。那这一次我其实还有发现到一个，在过去很长时间你注意到当资本市场有巨大震荡的时候呢，香港一定反应非常敏感但这一次我发现呢，中国的这个深圳跟上海也包括香港，在国际大震荡当中，他们几乎都是小涨小跌，跟国际好像没有什么联动的。我相信看起来热钱是明显离开这个地方，所以特别请教施董事长，就是说过去大家都很怕中国，就是说中国市场很大，如果中国经济不景气，全世界会遭殃。那这几年当然也可以看到中国它一直往下在调整，但是呢，全球看起来也没有因为中国的经济往下滑落修正而造成巨大的经济下滑的现象这个现象我们如何来解读？社长讲得非常好。那除了中国跟香港之外，大家也要注意一件事，连新加坡都没有受到什么太大的震荡，所以表示呢，原来的那一些亚洲非常大的这些金融中心事实上可能跟全世界的挂钩不太够真正讲起来，台北跟首尔反而是这一次震央影响最大的2个地区。那我们应该对这个东西感到非常的骄傲，那就是因为呢，我们的股市里面有台积电，至少在首尔的股市里面它有三星。那我们请问在中国的股市里面有什么？它以前的市值最大的股叫做贵州茅台，那新加坡更是没有高科技的公司在那个地方，甚至包括欧洲的股市，他们都没有一个比较像台积电这样子的一个这么大的一个企业在。那 ASML 虽然是在欧洲，但是其他的它没有大型的公司，它也就不会跟世界的金融有太大的联动。所以呢，这个是整体的全世界的金融的状况。那以中国而言，中国的这个房地产的下跌IMF 有建议中国政府要有公权力，要由政府拿出魄力出来把它给解决掉，但是中国显然不愿意这么做，因此呢，中国很可能会拖一个很大的负担。这个负担会不会让它跟日本一样，先有一个失落的10年，然后再有失落的30年，这个是非常有可能的。施董，现在你像台湾今年其实在这一些年当中处理台湾的不良资产，其实你们已经很内行了所以日本的不良资产，你看日本1989年泡沫经济之后呢，日本都银行是挺不住了，到最后呢，它改成很多金控。中国现在看起来房地产在奔驰30年之后呢，这一次的后坐力你发现突然之间像恒大啦，或是类似像喜容茂的世茂集团，包括碧桂园，瞬间都不见了，而且股票停牌交易，等于差不多跟下市没什么两样。这种情况呢，我们其实我记得阿扁的时代台湾打掉不良资产就要2兆以上台湾也走过这样的路了那如果以你的角度来讲，现在回头看中国到底后面它问题到底怎么来面对？社长有个好朋友叫辜朝明，对，辜朝明所提出来的资产负债表衰退
这个东西解释了当年日本的状况跟日本这30年是最好的一个理论。我也建议呢，可以用辜朝明的这个资产负债表衰退来看现在的中国，它的银行有许多坏账，它的这些坏账没有办法打消，就保留在它的资产负债表上面。那它如果不用国家的力量出来解决这个问题，这一个病灶会永远存在。好，这当中其实还有一个，美国同样也面对这样的，你像次贷危机啦，你会看到西方世界跟中国最大差别在哪里？去年这个矽谷银行瞬间它就破产就收摊了那中国其实很多的银行其实有政治背景的人，他大摇大摆就到银行里面去搬钱，很多房地产公司像恒大、许家印的公司老早就该倒了他不准倒银行也不能倒，该处理都没有面对这个你就说，当你发现癌细胞长在身上的时候，理论上应该是动手术要把癌细胞割除嘛，但是中国不但没有割除，反而让癌细胞越长越大这样的一个模式持续进行下去呢，最后发生什么效益？这个我有经验，我2006年、2007年在当金管会主委的时候，当时呢又有 RTC 金融重建基金，因为亚洲金融风暴之后，大概有7、8家银行，他们是问题金融机构，然后长期放在那个地方呢，都没有去把它给整个收起来。政府跟一些有政治力量的一些人都认为说让他们自救就好，不需要政府来花钱，但是我不信这一套，因此我就把台东企、花莲企银给收了，就中华银行的王佑珍畏罪潜逃跑了，就发生了金融危机。什么金融危机？挤兑。那台湾在当时如果没有做这一件事，2008的整个次贷危机，那台湾会非常危险。所以这就是我的经验，认为银行该倒的要把它收掉，你要不就用金融重建基金，要不就是用公股行库概括承受。你把它留在那个地方呢，它就永远在那个地方是个隐忧，也是整个国家发展的一个严重的 cancer。 好，我想苏董刚刚讲的，你在金管会的时代，其实在台湾的过去的整个官僚体制有很多政商挂钩很深的政治人物他们有的去当省议员有的当立委，然后呢在国家公然搬钱那我想他们所闯的祸一定是不得了所以当时有很多的当机立断这个是也解台湾之围非常重要的关键。那最后我想请苏董来跟大家，在这一次都更的路上，我相信大家平常都会有很多都更的问题，如何来跟台湾青年打交道，然后呢在都更的路上呢，台湾青年未来会扮演什么角色？台湾青年对都更呢有开费免费的咨询服务，台湾青年也每年都参加都更博览会我们希望资讯越透明，地主跟建商之间就能够更容易取得共识与默契。我们希望整合困难的问题随着时间的经过，大家有个合理的分配，然后共同来做都更的事情，让台湾的都市的外貌跟居住的品质都能够齐头并进。好，今天非常感谢这个苏董事长百忙当中来到我们摄影棚，我相信大家可以感受到苏董事长呢，他担任过金管会主委，他也帮台湾拆了很多炸弹。那么现在呢，台湾的金融改革我们很有成就，苏董事长功不可没。那么现在他领导台湾今年也交出非常漂亮的成绩单，我们希望在都更的路上，台湾今年继续扮演更重要的角色。今天非常感谢苏董事长，感谢大家的观赏，下周同一时间请大家继续收看